有一圈一圈的火，这是2次燃烧的火出来了，哇！这确实是有效的。我们在日本的网站就有找到一个，它号称可以2次燃烧的焚火台，一般是2次燃烧只有火箭炉，但这个焚火台号称可以2次燃烧。然后我们来看看，其实它要一些组装，但我买来到现在我还没装过，我也不知道装不装得起来。我们就一起看到底装不装得起来吧。你没有先做作业吗？没有，你看到现在保育龙都，我不是有给你那个，气死人！那台就要开箱啊！没看到这个连我们的气泡袋都还没拆掉，有够夸张，难怪那么重。装起来会长这样子。没花心。好，我们来试一下吧。另外的话就是辟邪，真的是发光，乾坤。哇，它每一个都包哎。你要拆多久？那很大，这大概5到6人，就是分火的。你做反了吧？做反但是这个呢，你看这边都是向上的，它有一个是向下的，有一个向上，扣住，它要扣住。等等，我看。好冰啊，只能7度而已，好冰啊！现在7度，你知道吗？这些铁都是冰的。哦 ，OK， 全部卡进去了，然后把它摆进来这个八卦阵里面。它下面没有卡，对不对？它就这样放着哦。嗯，不太像哎。不太像哈。我觉得是不是反了？怎么提？这很重哎。是里面有碳的状态，还是无碳的状态？就这样子，移到旁边去。然后太极八卦王就放着啊，它会有一个高度就对了。哦，它就这样有个高度垫高。天哪，我很冷。这个是我从网络上呢去订购，特别有一个他们在做那个木材燃烧的那个，就这些木材都是跟他买的。然后他们不是像一般的龙眼木，特别用橡木去做。然后它有一个起火组，就是这个，然后就这一包，只要把它摆进去，只要把它摆进去就好了。然后对，用火柴，火柴不是柴火。然后从旁边它这样就烧了。它里面是什么？里面是木屑。这里高山，风又大又冷，为什么不带那个喷灯？用什么柴火？隔壁这位先生他出来打灯，你看他手可以伸进去啊，我手上在变身，这样就没办法触控啊。触控？真的吗？我跟你们说，该不会这位小姐，然后她想要看到底怎么回事，到后来她想说太累了去睡着了。等一下啦，是不是大家存着看好戏的心态？因为每一个人包的跟什么鬼呀、然后在等，慢慢的没有喷灯。我们要等它给我温暖。这就跟我们上次那个暖炉，然后没有带那个漏斗，也没有带电池。这次暖炉是都有带的，然后换这个。好吵，好吵！好了，可以了。为什么要带这个？我们又不用劈，我是要喷灯。我以为你要带喷灯来。还真的？那边现场在砍我。等我。要把它切小一点，才能装上去。哎，有火出来了！哎，所以我们到目前为止都还没有吹耶，对不对？对。所以在起火阶段没有吹，它表示它的空气下面的洞进去的风有用。换浮筒，
板。我也看不懂，那起火报道你是，就是就它哦，这里有一个专门，我们有专门的啊，有劈柴的，马上。但是你那个斧头不会遇到石头不会关系，怎么样吗？继续啊。再处理是什么？磨它吗？有没有遇到一群疯子？现在7、8度，晚上福寿山劈柴，6度了吗？劈柴啊？我已经失败了。为什么失败？没石头。啊，弟弟啊，你不要！我们现在连松果都下去了，有没有很奢侈？在福寿山的权利就是到处有松叶啊、松果啊，其实很好烧，因为它有松，那叫什么松油吗？是不是？哦，是不是？我们这边有发话人，补充人。等一下啦。我有一个问题耶，如果我现在去捡很大块、比较中块型的那种的木头，放下去会有烟，它还能2次燃烧吗？就比较湿一点。我觉得应该有。就是它很旺的时候，那我等一下去捡比较湿一点的树干来测试一下。哇，好旺！二次燃烧什么意思啊？就是它的烟，它木头。爸爸，对我这也是主题，请问2次燃烧是什么？可以解释一下吗？火都在中间烧嘛，所以这些火会烤那些铁片。那铁片烤热之后，铁片你看它这是2层的铁片，铁片中间有空气，空气就会从热的空气，就会从这个孔洞里面冲出来。冲出来之后，它就会跟这些白烟结合之后，就会再做1次燃烧，这就是2次燃烧。那如果你的柴出来的烟是白色的，那就是木煤气；如果黑色可能是柴。你的木头还太湿，都是碳化碳粉出来，那就会不适合。就算有这种机器，它会烧得很惨。哦，所以这些，哇，已经蛮旺的了。哇，这个帮我们找到，这等一下，那怎么烧？你要在这个位置。哦，我们有锯子真的，你要来锯吗？对啊。到你。湿的，现场在福寿山。我想请问一下，我这样应该没违法吧？我还要上坡这位先生应该可以的吧？捡到的，好，我们没有自己锯，我们是他在地上捡到的的木头。这一只有没有办法把它燃烧呢？我们现在有出动了砍柴组，然后这边是生火组，砍柴组只有1个人呢，好可怜。加油组在这边，我们是负责要那个取暖来的了。吃瓜，对，吃瓜群众。现在我们要放下去了，是不是？来测试湿的，它有没有办法？也是烧得很好。那个小小的，现在大的。感谢我们劈柴组，劈柴组砍了一些很好的柴。现在刚刚说，那边是多少？6.5，现在在它辐射范围之内，看看最后是几度，然后说不定还是6.5。有一圈一圈的火，就是2次燃烧的火出来了，哇！这确实是有效的。哇，一圈一圈圆圆的，这些都是2次燃烧，这里有人帮忙。不错底下有孔。就是那个垫高的那个下面的那个，手伸进去不会觉得说这很烫啊，那个不会。我们因为要测试，我们也不知道它的状况，所以我们还是有铺了那个防火布。对，这一组设计用火来讲，他们是纯粹要让火有效率这件事情，烧得很厉害。这件事情是有被认可了，被我们这样子做认可，因为我们很常烧东西，然后烧到我们整个帐都是烟，然后火虽然大，但烟也就真的很大。目前还不到10分钟，这边升高了快要2度了，还是有用啊，它的辐射热还是有用的。现在是8.3度。它的2次燃烧是真的有效的，你看这边都还有火看得到。那确实就是在它在点燃的时候会比较轻松一点，它燃烧的效率也比较高。不过呢，就是它稍微大一点适合就是要赏火，然后玩萤火晚会的人会比较适合这一个炉具。那我们就今天这个炉就先开箱到这边啦，剩下的就补画面给大家看喽。
这个炉子你没有吹到哎、你吹气都没有吹到、对，欸，我都完全没有用那个吸管去吹它，然后我们完全没有用炭然后，它自己就烧起来，然后它完全用木头它底下的这个那个散热空间也蛮大的。然后你要拿起来吗？它有高度，它有一个炭床，然后炭床下面又有一个高度。但昨天有遇到的状况是，下面的炭啊，我们实在是放太多，还是要用铲子让它空气再流通一点。然后昨天我们在这里，这个的那个扣环是为了要让对面你它也可以串东西，就把它这边烤，对或者说可以让你这样子摆着。我们昨天没有用啊，昨天很冷，懒得弄。对，又下雨，我可能要去找网子，我觉得它应该有网子，就是网子这样子。因为台湾的那种不锈钢网直接挂上去应该也可以。丑啊！我觉得这组我蛮喜欢的，就是重、很特别的，然后重做起来就是非常的平主要是没有废气，不会把我的衣服还有我的车顶这样熏的都是那个味道。 OK， 这个我喜欢。那我觉得这炉子真的很特别，台湾也都还没有看过。我相信我这应该是台湾第一个开箱。全台第一座。对，所以如果有朋友也对这个东西有兴趣的，我下面留的我们的购买链接，那大家可以点进去，然后大家看看符不符合这个需求。如果需要就自己订购喽。拜拜。我们这个炉子的2次燃烧呢，就是因为啊，我们在中间这边烧火的时候，就会在中间有产生热量，这个热量会加热我们旁边的这个铁片，加热这个铁片的时候，它的空气会从这边进去，然后被加热之后变热的空气从这边出来。那这个时候，如果刚好烽火台里面的这个柴啊缺氧，或者说它的温度不够，它就变成白烟飘出来嘛。但是这个白烟呢，当我们碰到我们的热空气之后呢，它就会又产生第2次的燃烧，所以就会看到我们炉子旁边有一些小圆孔里面喷出火焰，就是这个原理。那有很多的那个像火箭炉啊，有2次燃烧的柴炉啊，其实都是利用这个原理。那所谓的木煤气啊，就是我们在燃烧的时候，因为缺氧或缺温度而产生的这些可燃气体，就是我们有时候看到的这些白烟，那这些东西就是我们所指的木煤气。当它遇到够热的温度跟氧气的时候，它就会再产生1次燃烧。那所以我们的白烟就会被烧掉。那也就是因为这样子，我们的炉子才会更干净。